我的妈妈是一位居士。2年前，妈妈去了黄龙山寺，替我先世的爷爷做法事和超度。之后呢，妈妈就说我爷爷附在她身上。到目前为止，已经有2年了。妈妈现在的精神状态很差，而且呢，年纪也接近更年期。她每天早上5点多起来念经。每天大部分时间都在念经，但持续了好久，也一直没有作用。精神失常，总会自言自语，感觉在和身体内的附身的爷爷对话，而且时常全身疼痛不舒服。妈妈，而且把任何发生的事情都与此牵连，这种现象怎么解释？该怎么去解决？我现在呢，也不在妈妈的身边，所以我对妈妈很着急。这要劝你妈妈，啊，这个念阿弥陀佛，想阿弥陀佛，啊，观想阿弥陀佛把身上的众生接走，到西方极乐世界去，令他能够永脱苦海。啊，你这样想，不要老想着他这个众生在我身上啊。我可以跟他沟通啊，没必要，这属于情执，要放下。啊，他不能离开，他也苦，你也苦。啊，也可以劝你妈妈多拜佛，每天最好有300拜以上。拜佛呢，可以把身上的众生拜出来。啊，你拜的时候观想，阿弥陀佛在头顶放光，身上的众生呢都能够出来，乘着莲花跟阿弥陀佛往生去了。啊，自己所有的这些有缘众生，啊，跟着自己拜佛，跟着阿弥陀佛往生。啊，你这样观想，效果会很好。啊，最好是让你妈妈也多听经，大概是她没有听经，所以呀，对这些境界不知道怎么处理。啊，这是有点像啊走火入魔的样子。啊，但是听经能把它转回来。啊，也可以在家里啊放个播经机，24小时播经。这样的话呢，众生听经也能够啊得度。那播经的时候，祈请这些众生来听经，好好听经，听明白了就念佛往生净土。啊，这样祈请，他们真的会听到。